今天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车什么毛病，我发动你听一下啊。不知道你们能不能听得出来，这种声音叫敲缸。看来这个车主要大放血了。这个发动机修好几千块吧。今天录的这个视频有2分多钟，记录了整个拆发动机的过程。忍不住的幻想，喝不完的酒，愈合不了的伤口。电闸关掉，再拆发电机。这个除锈剂没有了，将就用用吧。把变速箱顶起来，绳子拴上就可以吊发动机了。车主来看我们修车了。吊机放不进去，老爷爷说他开铲车来帮我们。老爷爷问我现在多少钱1个月。车头的销子拔掉，机油要提前放掉。车主说他的车给别人开都是6、7个油。为什么我的小车别人开都是6、7个油，我开就是9个油到10个油？肯定是你开车习惯，只要你油门不超过2000转，保证省油。那不行，我喜欢那种推背的感觉。那这样，我给你推荐一个加油经常用的骑士卡，用它全国加油7折起，加满200就能省40、50。在支付宝搜索骑士卡就能免费领取1张，平时洗车养车4折起，美团、饿了么外卖也是7折起，特别好用。既然是免费的，那我去领1张。发电机皮带，排气管拆掉，气缸盖抬下来，缸盖好像没有什么问题。看见师傅在摸，我也想摸一下。离合器片拆掉，飞轮拆掉。这发动机烧机油，机油烧没了，机油灯也亮。车主是给刚刚那个老板打工的，这回肯定要被扣工资啦。你们以后开车一定要注意水温和机油，只要这2点正常，发动机基本上不会坏的。师傅，好像是瓦烧啦。师傅让我把曲轴拆下来。这个发动机的声音就是曲轴和连杆瓦有间隙的声音。插上太阳灯。这个是柴油发动机的正时，每个齿轮记号都比较明显，不像汽油车的点那么难找。啊，我的脚！刚刚套筒被打破了，看来修车真的好危险，大家干活的时候一定要小心。发动机里面好像就这个最贵了，既然都看到最后了，给我点个赞吧。前面那个车好像坏了。师傅，你的车坏了吗？机油没有了，都不敢开了。我现在等我女朋友给我送机油过来。我的车烧机油，我在网上查过了，需要大修发动机需要7、8千块钱。有这7、8千块钱，我能加多少机油了啦？烧机油会越来越严重的。看来你很懂嘛。Later。开油门。没有蓝烟，但是有一股烧机油的味道。你这个车要修不？先不修吧，我现在2000公里才烧1升机油，8000公里才烧1桶机油，1桶机油才2、300块钱。你这个再不修的话，发动机里面的积碳会越来越多，积碳多了就很容易拉缸，到时候发动机就报废了。等会儿我女朋友来了。你的车怎么又没机油了？你不修的话我就走啦。等一下啊，我刚刚网上查了一下，好像是会拉缸，你还是给我修一下吧。这个不一定是发动机烧机油，你看你的增压器，很有可能就是涡轮增压烧机油。涡轮增压也会烧机油吗？对啊，烧机油很厉害的。我去网上查一下吧。你什么东西都是在网上查，你不会女朋友也是在网上找的吧？在网上找女朋友不是很正常吗？我是在暖聊 APP 上找的，暖聊平台审核特别严，上面的女孩子都是真人实名认证，骗子的话早就过滤掉了，而且都在附近，上午聊，下午就能约出来见面了。好吧，我先给你看一下是什么烧机油，你这个就是涡轮增压烧机油，你看这个进气管里面都是油。那就换吧，涡轮增压应该要便宜一点。你这个车你要好好修一下，我今天还要上班，我先回去了。好吧，那你下班了我去找你玩。好，那我先走了，拜拜。感觉你闷声闷气的都不会聊天，还能找到女朋友，真是厉害呀！不会聊天没关系啊，暖聊 APP 上有辅助聊天的功能，能根据女孩发来的消息生成有趣的回复，一点也不尴尬。从刚开始聊天到约会见面啥都有，我聊了一下午就把我现在女朋友约出来了。原来是这样啊！这么厉害的聊天神器，我相信很多粉丝都能用得到。那我就把链接放在左下角了，大家快去点击下载吧。这么快就拆下来了？
你看到没有，这么厚的油泥？这些油是从哪里来的呢？机油从这个孔进去，让这里面的轴得到润滑。如果轴的间隙磨大了，就会漏机油。你这个废气阀换过的吧？换了2个多月了。你们看，这上面还有日期。这个废气阀坏了也会烧机油，有一点点漏气，但是不会像这么严重。那多换掉吧。喂，老板，给我送一个比亚迪的涡轮增压，它这个是大众的发动机。按照说明书，先把机油倒在油孔里面，然后转动涡轮5、6圈，然后就可以装上了。新的涡轮增压一定要换新的机油，机油都快烧完了。涡轮增压的发动机一定要加全合成的机油，可以去发动了。不要踩油门。为什么不能踩油门呢？等几分钟吧，涡轮增压里面还没有机油。你这个车修好了，你可以去找你女朋友玩了。这个涡轮还是挺难换的，我到现在连中午饭都还没有吃，我现在要回去吃饭了。太热了，喇叭也是坏的，啊，好紧啊！今天我弟弟在家里面做饭，我们那里有这样一个习俗，就是买车了要放鞭炮。要挂红绳，要请客吃饭。我买的是一个2手车，所以这些都不需要了。自家人随便吃点排骨龙虾就可以了。吃完饭再带我爸爸出去逛逛。但是宁波太热了，我今天得把这个车的空调修好。上次用空调分段检漏工具检查出来是蒸发箱漏气。蒸发箱比较难拆，要把整个工作台都拆掉，也算是一个大工程了。这是热空调的水箱，这是冷空调的蒸发箱。终于拆下来了。这个就是蒸发箱，你们想不想知道哪里漏？用空调分段检漏工具测试一下，这边是平的，这边是锥形的，拿出一个适合的堵头，像这个直接塞这里塞不进去，所以要把空调管装上。然后用工具把管子堵住，另一头也要堵住，堵住了就可以用压力表打气了，最好打15个气压左右，压力太高工具可能承受不住。然后把蒸发箱全部泡在水里面，来看一下，就这里漏的比较慢，这是膨胀阀的接口。小问题，换一个密封圈就可以了。然后把膨胀阀拆出来，换一个密封圈。早知道是这个密封圈漏，就不用拆蒸发箱了。然后开始加浮力氧，可以装上了。现在已经不漏气了，真空也抽了快20分钟了。然后开始加氟利昂，这个面包车加2瓶就够了。第1瓶加完就要发动汽车，然后打开空调，温度调到最低 ，AC 开关也要打开。冷媒加不进去了，就踩一点油门。现在空调是有了，但是不怎么凉快。今天先这样吧，去看看我弟饭做好了没有。有喜欢空调检漏工具的，可以去左下角小黄车看看。听这个声音，你们是不是以为电瓶没电了？喇叭很响，电瓶没有问题。这个车就是发动机坏了，不信的话我拆下来给你们看一下。好久都没有大修发动机了。现在的发动机一点都不爱坏，我们开修理厂的都赚不了钱。这个防冻液用盆接着还可以循环使用。这个是水箱，然后把车顶高一点拆轮胎，有点紧，只能用手松掉之后再用风炮。摆臂拆掉，连发动机一起掉下来，再把车顶高一点，拆排气管。把自己做的小推车推过来，然后把发动机放在小推车上，把固定螺丝拆掉，发动机就和车架分开了。
来了，买点点好热啊！先喝一瓶这个顶一下吧。这个好苦啊！喝了会好一点。现在给你们分解看一下有哪些东西坏掉了。这个是硅油风扇，不需要用电控制，温度高了风扇自动会转，然后把皮带拆掉。小兰，你来看一下我的车。来了，我的车发动机故障灯亮了，而且油耗也有点大。我先用汽车故障诊断仪给你检查一下。你这个解码仪好小啊！把检测仪插在主驾驶或者副驾驶的接头上面，找到了，就是这个接头。打开手机会自动连接，往下滑开始检测。检测出4个故障，有3个故障都是气缸失火。故障起因是火花塞点火线圈，这个需要更换点火线圈，你需要等一下，配件送过来大概要半个小时。好的，那我先去干活了。现在把正时皮带拆掉，它的正时皮带已经断了。正时皮带一般都是8到12万公里需要更换，而这个车主开了30万公里都从来没有更换过，所以正时皮带断了，导致发动机内部也坏了。你刚刚那个汽车故障诊断仪在哪里买的？我看的还不错，我也想买一个。你要是想买的话，可以去我视频下方小黄车购买。那我现在下单去买一个。把盖子拿掉。打雷了，应该是要下雨了，我得抓紧时间把这个发动机拆掉。来不及了，先把纸板和工具收一下吧。把缸盖螺丝拆掉就可以看到是什么东西坏了。这个是气缸盖，看一下是哪里坏了。看到没？这气门缝隙这么大，都弯掉了。一缸比较严重，现在看一下活塞怎么样。这个活塞还可以用，把一缸装上来看一下吧。一缸的活塞要换掉了，4缸也还好。这个车就是一根皮带带来的严重后果。看到这个视频的，记得12万公里就需要更换正时皮带。关注我，我是小兰，有修车的问题都可以问我。前面那个车好像坏了，师傅，你的车坏了吗？打不着嘞。师傅，我们是修车的。开着就打不着嘞。看一下火花塞，火花塞有火，都快着了。看一下汽油压力够不够？压力挺大的。今天又碰到一个有火有油打不着的。我这个就是热的时候打不着嘞，等几个小时又打着了。猴哥，把4个火花塞都拆掉。热车打不着，你们知道是什么原因吗？我量一下缸压。一缸8个。2缸压力不够，猴哥去看一下水少不少。如果水箱水不少的话，就是发动机有问题。有水的。师傅，你这个发动机需要大修了。我帮你看一下啊，去年得那个白血病花了20多万，现在每天都要吃几百块钱的药。每次这一盒多少钱？1盒1000多吧。这里那个管子穿到心里面去。有一个跟我1年的，他住这边，我住这边。他开始进去的时候，我吃不下饭，一点也吃不下。他吃那个猪脚，这么大一罐，这么高，能吃，那个人能吃，他个子也大。他应该好了吧？死掉了也来了，他掉了1个礼拜都没有就死掉了。是他那个老婆，他也没给他说是什么病。我们这个我老婆她也没说，但是我自己知道。这个发动机我们给他修好，不收钱好不好？我先给他贴一个防雨膜，这个防雨膜有10万多人支持我，他们都说效果挺好的，而且什么车都可以贴。贴防雨膜之前先把反光镜擦干净，然后把反光镜喷上水，一定要喷上水。把第1层保护膜撕掉，直接贴上去，然后把气泡刮干净。刚刚如果不喷水的话，这个气泡就刮不干净。然后把第2层保护膜撕掉。现在喷水试一下，看到没有？效果非常的明显，贴防雨膜的地方一点都不沾水。下雨天保持视线清晰，开车更安全。再看一下对比效果。
你们要是觉得效果可以的话，一定要去左下角小黄车支持一下我。师傅您就放心吧，您的发动机就交给我们了。先把车拖到安全的地方。我现在确实没有什么钱，但是修车的钱一定会给你的。修车钱该多少就多少，我会给你的。我的意思是，发动机拆下来能不换的就不换，因为发动机我也不懂。你说它坏了，我也认为它坏了。我老婆说：“麻烦你救救我老公。”我让你老公怎么了？他说他眼睛出血，他说他是那个白血病检查出来。他说你把那个报告单子给我看看。后来我老婆把那些照例片啊、报告单子啊什么东西。那你两个儿子给你可不可以换？我不让他们换了，你换了也没什么用。再说换了这个儿子就耽误3、5、2年。为什么不能干活？一点重任也不能干。那你不是把那年轻人搞坏了？以前我全身很白的，很多女人都没有我白，所以很多女人她都说我这个皮肤很白很白，感觉很多女人不管她皮肤再怎么好，露出来没有我白谁。后来很多人都说你怎么这么白啊？我说我有一点感觉。刚好1个月时间，我看我手上这些血管没有血管了，我就跟我老婆说，我说不行了，好像这个血管没血的。我老婆说你自个也就是这个样子。那时候这个师傅表面上看起来他的心态挺好的，其实他的内心应该早已崩溃了。他说今年才48岁，还有很多梦想没有去完成，这是他最大的遗憾。这个车的问题已经找到了。这个是1缸，活塞环都是好的，当时气缸压力有8个。这个是2缸，当时气缸压力4个不到，原因就是拉缸导致活塞环卡死了。这个缸套也拉了。这个发动机修好价格在1000块钱以内，钱不钱的没有关系，我们大家一起祝这个师傅早日康复。修车没有前途，发不了大财。当然，也有人会说，那些开大修理厂、开 4S 店的人，一年赚几百万，不是挺有前途的吗？像这种大老板呀，你们有见过几个是会修车的？他们就只会往里面砸钱、投资、招人，他们属于商人，不属于修理工，所以我才说修车没有前途。但是为什么还有这么多人愿意学修车？就比如我，普通家庭出身，又没有学历，我刚步入社会的时候，能选择的职业真的很少。当时我上的那个职校就只有汽修、服装、电子、数控、模具，就这几个，我总要选一个吧。虽然说修车没有前途，但是我们也不要后悔。就算现在让我回去再选择一次，我也还是不知道选什么，可能还会是汽修吧。昨天我大伯给我打电话，说我堂弟也想学修车，所以今天我要带我堂弟去别的修理厂找工作。弟弟，这是我朋友开的修理厂，我去问一下要不要人。哎，小郑，你老板呢？哦，我老板出去修车了，你能不能来帮忙看一下这辆车啊？走，弟弟，我们一起去给他看一下吧。这个车发动机故障灯亮了，发动机还有点抖。我主要是修货车的，这种小轿车有点不太懂。有没有用电脑读过故障码？我们这里主要修柴油车，老板没有买电脑。那你们可以买一个像我这种可以随身携带的 OBD 诊断接头，很多车主和修理工都在用，特别简单，插上就可以自动连接手机。在主驾驶或者副驾驶下面找到这个接口，插进去。连接手机之后就可以看到电压、温度。你刚刚不是说你车发动机抖吗？我给你读一下故障码，点车辆检测，检测出来是大气压力传感器，点这个三角形，这里面有故障描述、故障起因、维修建议，你去检查一下进气压力传感器。你这个可以清除故障码吗？当然可以呀，点清除故障码就可以了。看，故障灯已经不见了，而且还可以读取数据流，对于我们修理工来说帮助很大，发动机的数据都能看得到。小兰，这个东西是不是很贵啊？不贵，就几10块钱，在我视频下方小黄车就可以购买。好，谢谢你，那我自己也去买一个。你今天找我老板有什么事吗？我弟弟也想学修车，我想问一下你们老板要不要学徒？那稍微等一下吧，我们老板应该马上就快回来了。这个训练还是可以的，以后好好干，修车还是很有前途的，以后家家户户都会有车，加油兄弟！加油弟弟！
你们相信这个车只要3000块钱吗？停放了这么久，还真的不一定能正常发动，试试看吧。开干！先给他把方向盘装上，经常停在人家门口，感觉不好。现在可以打方向了，来帮一下忙。这个机脚被撞断了，现在给他换个新的。还有这个皮带轮也坏了，也要给他换一个。皮带装上就可以装发动机了。现在开始装发动机。好，位置还是刚刚好，看来我们大梁拉的还是挺标准的。刘俊，你装里面，我装外面，装好试一下能不能发动。这里面这个是人装的吗？这都不是我拆的呀。终于你我的爱埋葬在哭泣的站台。小兰，这个车已经是斗法3届的了吗？对呀，你最近有没有在玩他们的游戏啊？这个车还有几天就修好了，我现在去下载还来得及吗？来得及，挂机升级很快的，而且新人登录还有188红包，最高还可以领5000。那我先去下载，等一下没事了我再玩。可以啊，我给他把中冷器装上就可以发动了。你们也可以赶紧去左下方下载，我这个车最多还有1个礼拜就修好了。现在把电瓶装上。其实外面也没什么装的了，快点接一下。把仪表装上就可以发动了。刘俊，你去找一下钥匙。小兰，钥匙找到了。现在可以发动了，看一下是不是空的。停了这么久了，还不知道能不能打得着。哇，着了着了！可以了，可以了，还没加水，然后再把地毯装上，水箱装上，抹点密封胶防止漏水，马上就可以发动了，好开心！然后把仪表台装上，再把这个半轴装上就可以开了。这个是手扶箱，然后把座椅装上。它这个还是电动座椅，现在我试一下能不能开。这个车收过来已经快2个月了，今天终于启动了，心里面满满的成就感，加油修车人！小兰，快点来帮我看一下，怎么冒这么大的烟呀？我的车最近每天都在滴血，我都不敢开了。你看，现在都还在滴血。这个是防冻液，把机盖打开，你过来看，你车上的血就是从这里流出去的。那是哪里坏了呀？你先不要着急，我马上帮你查。它这个是副水壶，这里面漏水肯定是发动机和水箱的温度压力太高了，但是这根水管没有温度，说明水箱已经严重缺水了。现在我要把水箱盖打开，你站远一点。好，你小心一点。这个水箱盖特别的危险，热车的时候千万不能打开。哇啊，好危险啊！哇，吓死我了。所以热车的时候你们千万不要打开这个水箱盖。现在先把水加满。那我这车为什么会漏水呀？不着急，我先用电脑帮你查一下。你这个好小啊！我这个是汽车故障解码仪的接头，连接手机就可以使用了，不需要那种很大的屏幕，所以成本很低，就几十块钱就可以买到了。那你这个要怎么用啊？把它插在车上，一般接口都在主驾驶或者副驾驶下面，插上之后就会自动连接手机了，然后启动发动机。现在电压是14.8伏，说明发电机发电。现在先读故障码。往下滑可以检测车辆，现在正在检测中。检测处有3个故障，其中有一个是发动机冷却风扇，故障等级是3级。像这种情况就不能再继续开了，这里面是有提示的，点开看一下。车辆重大故障，需要立即停车。早知道我也买一个插在车上，随时随地都能查看发动机的情况。他报的是风扇故障，我帮你看一下是不是风扇坏了。点这里查看发动机的数据流。现在发动机的温度是90度，你帮我看一下前面风扇有没有转？没有，没转。现在已经100度了。小兰，我这里又漏水了，太多了，赶紧熄火。现在用视灯测一下，测量风扇电源，有电的，说明风扇有问题。它这个车是有2个风扇，都是并联的，只要有一个坏了，另外一个也不会转。现在我要把风扇拆下来。
2个风扇都拆下来了，现在我直接用电瓶搭上试一下。这个没反应，换这个试一下。把线接上，转了，就是这个风扇坏了。这个车没有配件，所以今天修不好。所以那些从很远地方来找我修车的，你们就不要过来了。要是当天修不好的话，你们就回不去了。你们看，前面这个就是我的坦克300，外观都修的差不多了。今天修最难的一个问题就是想办法把发动机打着。这个发动机从拖过来到现在都一直没有打着。我先用电脑检测一下，看看有多少个故障。把电脑插在这个位置，我这个万车宝电脑连接手机就可以使用。点这里检测一下，我一般都选择快速体检，检测出来87个故障。我先启动试一下。其实动力系统故障。现在我先把4个门装上，看一下装上之后故障会不会少一点。好了，这个门只能用旧的，我买了新的，但是卖配件的一直不发货。小雕，你再帮我看一下还有多少个故障？现在只有85个故障了。我来看一看是一些什么故障。网络无通讯，可能是发动机前面的零部件没有装好。我们现在把它装上去，再试一下。这些配件都提前买好了，都没有时间装。今天把它装上去。涡轮增压这根管子里面都是机油，有人知道是怎么回事吗？把管子里面的机油清洗一下。这个是中冷器，这个是变速箱的散热器，这个是冷凝器。这个坏的都扭成这样了。哇，这个发动机的水箱好大呀！刚刚我们用的那个汽车电脑，你们是不是觉得很高级？其实这个就是车主版的汽车故障解码仪，专门给车主使用的。它可以支持故障检测，像发动机、变速箱、ABS、安全气囊这些都可以检测。特殊功能还有电池检测，比如你的电瓶用了3年左右，打火有点困难了，都可以用它来检测一下是不是电瓶坏了。还可以检测节气门，像发动机抖动、发动机转速高，都有可能是节气门积碳太多卡住了，也是可以用这个万车宝检测的。反正这个里面的功能有很多，你们可以去我视频下方购买一个，汽油车都是可以用的。现在把发动机前面的配件都装上，装好之后看看故障会不会少一点，最好是能打着。这个是自动变速箱的散热器，这个没有坏，只是变形了。这个里面流的都是变速箱油，好干净啊。这个绞盘机还有点重啊，把这个原厂自带的绞盘机也装上，最好是能打着。小雕，你现在看一下还有几个故障？现在还有73个故障。你再去启动看一下。不行，还是一样打不着。我来看看是什么故障。这个是什么故障呀？佳师傅过来看一下，你看一下这个故障你会不会修？这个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我有个师兄在坦克4S店上班。那你快联系一下他，让他有空过来看看。今天我要给员工发工资，你们看一下这个厚度，这个是小杨师傅的，这个是江师傅的。等一下下班了再发给他们。小兰，快点出来，有人点名找你修车，快点来看看我的车。哎，班长，怎么是你啊？你现在那么火，我们班的同学都知道你在修车。你什么时候来的宁波呀？你先帮我看看车吧。温度很高，怎么回事？现在修的话烫手，让它冷一会儿。我们先去吃饭吧，我请你。还是我请你吧。哎，以前没见过你啊，帅哥。这个是我同学。哦，我是第一次见啊。这肉太多了，给你吃一点。你结婚了没有呀？没有，找不到了。怎么可能找不到？读书的时候好多女同学都喜欢你啊。那时候成绩好啊，你们女生小时候都喜欢成绩好的，谈恋爱的时候喜欢帅的，结婚的时候就要找有钱的。你猜我喜欢什么样子的？你应该喜欢帅的。我先给你顶起来看一下，很紧，转不动。先把轮胎拆掉。李小兰，我这个发动机故障灯也亮了，你也帮我看一下嘛。你可以买个汽车故障诊断仪，自己就可以查看。我又不是修车的，我买它干嘛？我说的是这个车主版的汽车故障诊断仪，它可以读发动机的故障码、清故障码，还可以读数据流。把它插在车上，就可以自动连接手机，然后就可以看到电压、温度、转速。这在哪里检测故障？
往下滑就可以看到车辆检测，30秒就可以出结果。检测出来了，单元催化效率低。这个是3元催化坏了吗？可能是堵住了，你先清洗一下。你这个电脑多少钱？这个不贵，每个车主都能买得起，在我视频下方就可以购买，还可以检测节气门，记录真实油耗。班长，你过来看一下，你这个是刹车分泵生锈了，我给你拆出来清洗一下。有点紧，拿把螺丝刀。终于跳出来了。刘小兰，你不是自己当老板了吗？怎么还自己干活？忙不过来呀，他们都在干活。你看你刹车盘都烧红了。它这根线是刹车片的报警器，如果磨到线的这个位置就会亮故障灯。这个设计挺好的，就是这个刹车分泵生锈了。班长，帮我去踩一下刹车，踩，再踩，好，停。这个刹车油好脏啊，擦一下看看还能不能用。先用砂纸给它打磨一下，用400号的砂纸打磨，打磨像这样光滑就可以了。把壳子也清洗干净，打点黄油更好装一点。你们说这个东西这么爱生锈，厂家干嘛不用不锈钢的呢？要是全车都用不锈钢的话就会更好了，这样可以一车传3代，人走车还在。现在把新的刹车油加进去。班长，你踩刹车，我排空气，踩住，再踩，踩住，再踩，可以了，没有空气了。班长，踩一下刹车，松掉。好了，可以了。多少钱？什么都没换，算了吧。那以后我让同学都来你这修车啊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兰，这是我花9.7万买的坦克，到目前为止这个车的维修费用还没有超过2000块钱，目前就只更换了上摆臂和下摆臂，刹车盘总成，还有3个2手的轮胎是坦克车友送给我的。这个钣金是昨天做的，他们也不要钱，说今天还要过来。昨天师傅走的时候让我把油箱拆掉，因为今天要用电焊，现在我得赶紧把油箱拆掉，钣金师傅应该马上就过来了。那个新来的怎么还没有来？不知道，你等会儿给他打个电话吧。好了，我给他打个电话了，他没有接。那他应该是不打算来了，我们重新招一个人吧。总有人说我这个车买亏了，带你们看一下它的底盘，全是新的，底盘一点事都没有。所以我觉得这个车修好应该不需要太多钱，但是它这个油箱好大，先把它放下来看看还有没有油，如果有半箱油的话，估计我们2个都抬不动。先把电源接上，按一下启动键，油量告警，请尽快加油。这个就是油表，已经没有油了，现在可以放心抬了。我的这油箱好像被人换过了，你们看这里，这几颗油箱螺丝好像都被拆过。小兰，你看新员工过来了。老板，不好意思，今天迟到了，你扣我钱吧。那为什么给你打电话你不接呢？我手机坏了，喇叭不响了，早上闹钟和电话都没有听到，我打算下班去修一下。你这手机太老了，没必要修了，换一个吧。现在好一点的新手机都很贵的。你看我这个手机怎么样？之前那个手机也是卡，然后就买了这个华为 P40。我记得这个很贵的呀。其实我这手机一点都不贵，我才花了1600。这么便宜啊？哪里买的？我这个在转账上买的2手机，比新机便宜2000多呢。好新啊！你不说我都看不出来是2手的。是啊，它有专属的验机报告，还保修1年，强烈推荐你去转转。上面还有2手电脑、平板之类的，也特别划算。等你给我发工资了，我就去买一个。发工资还早，你要好好干，以后别迟到了。先一起来抬油箱吧。这个油箱好大呀，这里面只有一点点油了。现在油箱已经拆下来了，就等昨天的钣金师傅过来，然后他们把这个位置修好，剩下的1个星期就能修好了，大家敬请期待吧。这个车很奇怪，我先启动给你们看一下。挂前进档不会走，挂倒档也不会走。这个时候挂 P 档还会有异响，油门都踩到3千转了，还是不走。
小兰，快点熄火，下面漏油了。我看看是哪里漏，是变速箱在漏油，难道是变速箱坏了吗？小调，我们把车推进去顶起来检查吧。是这个地方漏油，你们看，伴着油封漏油，现在还在滴。挂上了不会走，问题可能就出现在这里。我现在把轮胎拆掉，把半轴拿出来看一下到底是怎么回事。让我来，我力气大。好了，你也不行啊！还是让我来吧。还是这个比较省力。小兰，你看车主来了。你就是老板小兰吧？是的，我们正在修你的车，马上就知道是什么问题了。要不先别修了吧？我才想起来，我这个车发动机也有问题。你怎么知道是发动机坏了？我刚刚启动了，声音还好啊。反正油耗也比以前高很多，而且故障灯也亮了，你看到了没有？小雕，把车放下来给他检查一下。小兰，你看检测结果出来了，3元催化效率低。你这个车是不是经常开市区啊？对啊，除了过年基本上不开高速。你的车发动机没有问题，就是3元催化堵住了。那这个要怎么修呢？3元催化是可以清洗的。我都是用的这个车米豆3元催化清洗剂。这个要怎么使用？直接把它加在油箱里面，1瓶兑1箱油。这加1瓶就能清洗干净吗？那不一定，主要是看3元催化里面积碳多不多。一般2万公里使用1瓶以上，5万公里使用2瓶以上，10万公里使用4瓶以上。清洗干净以后，你的故障灯就不会再亮了。那我这个用完了要去哪里买？在我视频下方就可以购买。家人们，3元催化也是需要定期保养和清洗的。如果只是轻微的堵住，会造成氧传感器数据不准；如果是严重堵住的话，会造成排气受阻、加速无力、油耗剧增。经常跑高速的车，积碳会少很多。小兰，那麻烦你帮我看一下变速箱有什么问题。好的，把半轴拿出来就可以看到了。问题找到了，快过来看。就是这个半轴的齿轮打掉了，上面的卡簧也不见了。那换这一小头花不了多少钱吧？你这个车厂家都倒闭了，单买这个球笼应该买不到。还有就是这个卡簧不见了，打掉的这些齿肯定在变速箱里面，需要把它清洗干净。你们看，好多放油螺丝呀。这个咋没有油嘞？这个有了。这个也有，但是没有看到残渣。换个手套，全是油。把这个阀体盖拆掉，看一下残渣有没有在里面。这里面全是线路板，啥也看不到。小兰，那你先修，我还有点事，我先回去了。好，这边肯定是在变速箱里面的。如果把变速箱拆下来打开的话，成本会有点大。现在我用这根锡棒，看看能不能找到里面的碎片。先看看这个洞里面有没有。啥也没有啊，上面没有，再看看下面，找到卡簧了，里面还有一根，帮我拿个尖嘴钳。你们看，卡簧找到了，断成2半了，这个上面应该是磨成了粉末，放油的时候一起放出来了。新的半轴已经买过来了，看一下是不是一样长的，因为内球笼买不到，所以买了一个半轴总成。现在把包厢油加上，再来试一下。先启动，挖地档。听说众泰车要开始回归重新造车了，我们普通人开保时捷、法拉利的机会来了。